快哦，快哦！有课本的找，没课本的找有课本看一下，等下切就好了。啊，你们就去看课本啊。啊，里面就教你怎么宣告副程式嘛，对不对？那上面那个中文字就是写的太冗赘了，你们可能看不懂哦，太文言文哦。直接看程式范例，看例题5.1嘛，你看到它是不是先宣告一个 map， 有看到吗？然后你们看到上那边，有看到吗？好，算了，我打一下好了。上，好小。打叫打，我打了吗？还没切。他没有上。上吗？我先指的。好，把那个老师的那题程式简略写啊，因为他要打那个 scanf， 我觉得没什么意义啊。然后我看得懂副程式怎么宣告就好了。然后我的习惯跟老师可能不太一样，看老师课本把副程式是不是打在主程式的下面？对不对？那它会有一个什么样的结果？你在主程式宣告的时候，你看它宣告那边哦，你有没有看它宣告？它有宣告一个副程式，它会宣告 i、j、k 跟副程式，对不对？课本。那我现在把副程式写在上面的情况下，我在下面的时候我就不用再做这边就不用再做加以宣告，我就只要宣告，也就是我在上面就已经做副程式的宣告。那我们来看一下程式在干嘛，好不好？首先，你要先宣告你副程式的形态。那你不能，那应该看得懂吧 ？int 是什么意思？所以这时候副程式的形态就是整数。那这东西有什么？为什么要宣告这个？宣告的是我们等一下这个副程式所回传的东西的形态是什么？那如果打确了，我回传回去就是字串，就是字元，可以理解吗？那当然也有另外一种，当我打 void 的时候，就是我不会回传东西的时候我才会用这个东西。有些副程式你可能只是要执行一些东西，你并没有要 return 什么东西，所以你并不需要去做回传的动作。那因为这一题我们要回传值嘛，所以我们 int， 然后再来接下来你要宣告你的副程式名称是什么，跟你副程式的形态，什么意思？接下来后面这个东西就是你等一下你主程式要宣告的时候要有东西。那我们现在宣告有个 A 跟 B， 懂吗？也就是等一下等一下抠这个副程式的时候，我们要给这个副程式两个变数才可以去做计算。然后这时候你要告诉副程式说，那这两个变数的形态是什么？所以我们要宣告两个 A 跟 B 的形态都是整数，可以吗？接下来就是我程式里面要做的哦。我程式里面做什么？我去做 return A 加 B。return A 加 B 什么意思？也就是我程式进来宣告进来之后，我会回传一个数值，那个数值是 A 加 B， 也就是，也就是我们等一下抠副程式的时候给它的那两个暂存器所相加的值，我会回传过去给它，可以吗？这是一个副程式一个一般最简单的宣告方法。那我们看主程式，我们是不是先宣告一个 i 跟一个 j？ 我们先随便分别给它一个5跟6，对不对？这时候我们做什么 ？k 等于，然后抠副程式哦 ，i 跟 j 给它，也就是，然后这时候我们程式就会跑到上面来，对不对 ？return a 加 b， 也就是 i 跟 j 嘛，那5加6是不是等于11？这时候它就会回传11的数值给 k， 那我们去 print k 的动作，我们看一下跑的结果，有没有跑11出来？可以吗？这样可以理解副程式要怎么去做一个宣告吗？可以吗？那你们现在先练习一下写副程式。那我要做的结果是，你们等一下先输入2个数字，出来之后，你 scanf 嘛，然后你可以从外部键盘输入2个数字，到最后我要 print 出来就是两个数字相乘的，懂我意思吗？
然后你们要用副程式去做，可以吗？就是你程式里面要用副程式去做执行，然后把程式，我就要把它切给你们，你们去做就好。好，来讲一下，还有另外一个副程式的宣告方法。我们刚刚是会在这边去宣告个 float， 然后 A 顿 B， 对不对？我们要告诉副程式说你现在进来的资料形态是什么嘛，对不对？那我们也可以直接在我们宣告的前面这个变数前面直接告诉他说这个是什么东西，所以我们只是直接 float A float B， 他就知道我等一下这个副程式进来的 A 跟 B 要是浮点数，可以吗？然后再来，我要跟你们讲一个，就是一个变数的设法。它变数啊，就是暂存器，它有分为两个，一个叫全域变数，一个叫局部嘛，就是在主程式里面宣告跟副程式里面宣告的变数。那你看哦，我在这一个副程式里面宣告一个浮点数叫 k， 我在 main 里面又宣告一个浮点数叫 k。一般来讲，如果啊，我们在这边加一个。是不是就会打架了？因为不能有两个一样的名字嘛。但是你看哦，我今天把这条程式删掉，哎，我的程式明明就有两个都是 K， 但是它不会打架，为什么？因为你这时候宣告的是在两个不同的局部的地方，所以并不会打架。但是如果我今天在这边宣告一个 S， 也就是全域变数，全域变数是什么？就是在主程式跟副程式外面，在程式刚开始最进来的地方，我们先宣告的变数叫全域变数。全域变数就是它这个变数啊，可以适用于这里面，也适用于这里面，可以接受吗？也就是什么？这有什么差别？假设我这边 S， 我们给它等于1的话，在这里的浮点数，在这个sum里面的 S 会等于1，在 main 里面的 S 也会等于1，但是哦。我在sum里面宣告了 k， 在 main 里面也宣告了 k， 对不对？我不是宣告在全域变数里面，这有什么差别？我这里面的 k 会等于 a， 也就是等于 i， 也就是 5.56， 对不对？这个数字。但是我在 main 里面的 k 会等于 i 乘以 j， 可以理解吗？它两个的 k 是不会打架的，因为我们宣告的地方是不一样的，懂吗？可以吗？所以我们用全域变数有一个好处是什么？好处？这个时候我只要这样打就好。等我一下。好，我们现在是不是先宣告全域变数了？也就是什么，在这个里面所有的数字的 i 都等于5.56嘛，在主程式、副程式里面 j 也都等于6.25了，对不对？然后还有一个 k 嘛，我之前在里面宣告了3个，这时候我就把上里面的那2个东西删掉，有没有看到？我这时候原本是有宣告一个 a 跟 b， 我把它删掉了，为什么？因为我现在只是宣告 k 等于上嘛，那上进来考什么 ？return j i 加 j 啊，反正这里面2个的暂存器 i j k 都是共用的，所以我这时候就不用去特地去做宣告，这样懂吗？那因为我们原本宣告的点是宣告在 main 里面，所以副程式并不知道 i 跟 j 是什么，所以你要告诉副程式 i 跟 j 是什么情况下，我们的副程式就要再多加2行，就要多加一个，因为我们要告诉他，所以我们就要多加个形态，可以吗？好，这大概就是副程式的用法。那现在会用副程式了嘛，对不对？那我刚才有讲啊，他考试很有可能会考哪一题？质数嘛，就是我们上上礼拜教的那一题嘛，质数那一题。他可能会考质数，然后用副程式做嘛，对不对？那我们把题目改一下，看你们写不写得出来，好不好？跟上礼拜质数很像哦。我们今天的范围从0到100，2到100，一不算，2到100的质数，你们写出印出来有几个？
可以吗？用副程式做，我答案到最后我要 print 出有几个？假设有20个，就 print 20，可以吗？然后你们要用副程式去写，啊，你们写写看，